但是我觉得他很，哎呀，有可能是我刺激到他的内心了吧。所以说，终有一天我会给他踩在脚底下的。宝宝，吃热青果，宝宝，热青果特别好吃，宝宝。我俩还比上了，是的。以前我比不过他，宝宝，以前比不过他，因为一时半会儿我也超不了他，宝宝。现在我就是特别在劲头上，宝宝。干的工作也多，然后手里拿了好几个自以为未来很有发展的东西，宝宝。老公是同一个城市吗？不是，我老公是天津人，我是河北人，宝宝，我是河北人。都快把你逼是，那昨天牌子宝宝那个正常发货，宝宝正常发货，宝宝，你要具体的话问一下客服，因为现在不敢。你都不感谢给你送的粉丝团吗？我没看到，宝宝，我刚才一直在吃东西，宝宝。我老公是富二代，是的。我们怎么认识的？哎呀，就出去玩的时候认识的。我当时也不知道他有米子，宝宝。当时我真不知道他有米子，然后也没讲，宝宝。然后大家都隐瞒我了，然后我也不知道。哎，妈妈叉子呢？在这儿。宝宝懂的，热情果，宝宝，代表着爱情的果子，宝宝。吃的什么呀？热情果，宝宝，爱情果，只生长在云南，宝宝，西双版纳的一个果子啊，它是从国外的哥伦比亚引进过来的，宝宝，看每个果子它都很饱满，宝宝，看满满的果肉，宝宝啊，满满的果肉，看咚咚的，果子有多大，果肉就有多大，宝宝啊，线下你买不到，宝宝，你可以搜一下软件，搜一下外卖软件，宝宝，对你搜一下那个外卖软件，宝宝啊，搜一下，特别好吃。对，是。但是热情果线下没有的卖，只有高端水果店才会有的卖。但是现在我估计线下没有卖，真的。我在天津我都没有搜到这个热情果，有可能在大型的商超里有卖的，宝宝也要70、80块钱一斤。我今天直播间原产地只发49块9一，不是29块9一斤，29块9一斤装，宝宝可以去尝一尝，宝宝。这个的话真的很好吃，纯甜无酸，宝宝比你们线下至少便宜1半的价格就可以买到了啊。好吃啊，热带综合水果的香味。谢谢啊，巴谢丹。是的，哇，好好吃，宝宝，超香。哇，满满的果胶，宝宝，吃起来是那种热带水果的香味儿，宝宝，和百香果不一样啊。姐姐每年就等着这一季了，可不，所以这一季有我就赶紧多吃点儿。百香果不一样的，宝宝，它这个过了4月份以后没有的话，我想吃都吃不着了，真的这果子。它这个热情果的外壳是脆的，它可以捏碎的那种，就跟鸡蛋壳一样。百香果那个皮很厚啊，而且它里面籽也不一样，它这个完全不一样，宝宝啊，只是外观很像。对，这个很甜，纯甜的，而且比较酸口味，吃起来就好像那种鱼子酱在嘴巴里爆珠的感觉。今天价格划算高，宝宝赶紧去多充一点啊！如果你们家里老人孩子多的话，囤个2、3斤装，宝宝都合适。如果是家里就你自己一个人或者想先尝鲜的话，就派1斤装，宝宝。这个籽可以嚼啊。感谢我们宝宝支持，笑死了。1斤大概是4到7个宝宝，4到7个啊。我们看一下2斤多少个？1斤4到7个，2斤就是8到12个。对，2斤的话是8到12个。宝宝，平时线下一个，宝宝平时线下一个都要
十块钱左右，宝宝，真的我不夸张。